人客这架车有啥物问题啊？主要它是有异音的问题啊。那在一些底盘的相关零件、三脚架啊、离子串啊、合上口等等都有去做相关的检测。目前遇到的问题是，避震器客人已经使用了12万公里，它的这个满口啊以及它的上座都有相关的受损，所以导致在行驶中会引发出异响异音。今天选择的是台湾 BC 这个避震器的特色的话，主要车身高低可以去做调整，30段的阻尼可调，让车子达到一个更好的协调性，操控以及路驾的驾驶感受体验会更好。基本上避震器施工的部分已经完成那刚做完这个电脑定位，出来录视异音的部分以及这个避震器的软硬阻尼有没有适中。那异音的部分的话已经排除，那基本上待会就可以直接交车给客人了。